一定什么推和你主打，他说他也不讨论整个福州，福州整体不管，他说那我只是把我理念对他说我们旁边住了四五万，我就直接变成不可以把我们通通都当人嘛。他们刚刚讲说，你真的是希望有心政府来地方开个公听会，好好把这个案子讲清楚，不要说什么合一住宅是全国的政策。我如果来你这边解释，我是不是还要去苗栗高雄解释？我们不是要你来解释合一住宅怎么卖，我能不能买？我们要来跟你解释，请你解释，你带来四五千户，将近1万2到1万6的人口来我们这个地方之后，你们对我们周边的环境的影响，你们想了没？你们打算怎么做？有没有钱去做？专心把这些讲清楚。所以你说他就是因为应该是说，因为应该说现在取舍，如果你现在看就是取舍这一块，包含这一块。